邀请到女神卡卡高唱美国国歌，她的美声撼动了全场。而就职典礼结束之后呢，影帝汤姆汉克斯是负责主持晚会的节目，天后凯蒂佩瑞在璀璨的烟火前引吭高歌，绝美的一幕相当震撼，也掀起了晚会的最高潮。凯蒂佩瑞浑厚歌声搭配精彩烟火，为就职晚会掀起最高潮。拜登、贺锦丽另一半都沉醉在美好气氛。It is my honor to introduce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, Joseph R. Biden Jr. 拜登就职压轴好戏由汤姆汉克斯主持晚会，站在林肯纪念堂前独挑大梁，众明星以预录方式接力演出。老牌天团邦乔飞则把拜登上任比喻为日出，鼓舞人心。而稍早就职大典上则是女力爆棚。头号拜登铁粉女神卡卡率领高唱美国国歌，拉丁裔歌手珍妮佛·罗佩兹也收起性感形象，端庄气派纯白套装，开嗓高唱爱国歌，庆贺拜登就职，宛如听了一场豪华演唱会。